好，来继续来看是这个疫情指挥中心的统计，到昨日初7为止，有20075个人已经有去做这个新冠病毒的预防射，有一个资料疑似有严重的不良的反应。为着要让更较侪人会当来做这个预防射，疫情指挥中心无排除会伫后礼拜来宣布，让这个第4顺位的人员甲你开钱来做这个预防射，包括商务人士、甲要出国工作、甲留学的民众，拢有机会伫个4月底会当做到新冠病毒的预防射。扩大做疫苗，那医护人员阁有代替国家要出场的人，上紧后礼拜指挥中心宣布，包括公务人员要出国的人，阁有参加比赛运动选手，若是疫苗的数量有够，就会增加互商务人士，或者是要出国做工课、留学看诊的人，爱自费注射。主要是有出国需求的啦，如果因公出去的那个本来就没有问题。那像有些可能像记者啊，可以用自费的。如果你现在只把这11.7万剂拿出来当自费市场，第一个这本身法律上就有一些争议，政府可不可以把公费买的疫苗拿去自费市场给民众打，让民众付钱？那政府不是做这个生意的，允许厂商去进口台湾目前认可的疫苗，由民众自己去付钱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民众自己的选择的一个商业行为。不过，欧洲发生真侪件 AC 疫苗出现废稿，欧洲真侪国家限定55岁或者是60岁以上的人做，英国是建议30岁以上的人爱做北京疫苗。虽然指挥中心专家讲做疫苗的好处比败害多，不过少年仔对做疫苗敢若嘛是无啥有信心。它可能还是利大于弊，可是它的风险提高，它的利益确实在减少。因为30岁的女性、30岁的男性得到 COVID-19 的风险本来就不高，那可是你得到比较一些严重的副作用的风险提高，所以基本上就一消一长嘛，那所以这个自己就要去衡量。就算扩大自费注射，边境要解封速度无这么紧，因为爱7成的台湾人做过疫苗，才有可能会当绑定防疫的工课，所以伫咧短时间内想要拍开国门是无可能的代志。